筹划两年，在农业大县云林举办的农业博览会，现场除了有各种农业相关的活动，还邀请了国内外超过20组表演团体，来自西班牙的塔尔剧团带来有趣的马戏团小丑剧，三个团员饰演15个角色，各种滑稽戏码，虽然没有台词，依然逗得全场开怀大笑。台湾的传统布袋戏也很厉害哦，有台湾乡土剧，还有变脸特技，为农博会增添了很多趣味。云林是台湾的农业大县，农博会希望让大家看到云林丰富的物产，还有永续与低碳城市的愿景。三位演员在舞台上扮演不同的角色，随着背后咕咕中的时间转动，演出许多小故事。他们是来自西班牙的塔尔剧团，这是受邀来到云林农业博览会演出。Nos parece una iniciativa muy muy bonita intentar representar pues toda la agricultura de la zona en una exposición para que todo el mundo la conozca. A nosotros nos parece interesante. Cheche por habernos recibido también. Estamos contentos de estar aquí. Es la primera vez que estamos en Taiwán y esperamos repetir.云林农业博览会邀请超过20组表演团体带来上百场演出，包含舞台剧、布袋戏以及现代舞等等。除了西班牙的塔尔剧团，还有德国带来的高跷剧、波兰的 A3 剧院以及台湾本土的传统艺术。我看你赶紧去庄仔来，你真敖受水，水性真好吼。你尽量解救庄仔人较要紧啊。云林本土的吴万祥掌中剧团演出台湾的乡土故事，而且布袋戏还会变脸，现场一片鼓掌叫好。哦、好啊，要搁变的搁来啊，搁变一摆哩，哎，变啊，变乌的啦。回到我们从前农村时代，就是白天做工做农，啊晚上就在田边俱乐部来庙口来看节目。来看布袋戏啦，看拍拳头啦，啊，看一挂舞蹈安尼。农业博览会不仅展出有机栽培方式以及农业的创意市集，更带来国际级演出，让今年的云林非常热闹。